这家位在高雄三民区的烤鸭专卖店，每日限量出炉的广式烤鸭，不管内用外带都超级热门。而除了烤鸭之外，还有港式点心、功夫菜料理，都是大饭店级水准。加上用餐环境极具时尚现代感，不管是平假日都有相当高的人气。没有办法把它放下，太恐怖了，太好吃了。你一吃就马上知道它东西新鲜啊，然后它的手法，它那个汁吓死人了，我吃下去眼睛就睁开了，然后就觉得就觉得值回票价。光听客人推荐就已经让采访小组口水直流，到底这里的烤鸭多厉害，我们赶紧去瞧瞧吧。我们是选择花莲的樱桃鸭，那为什么会选择花莲呢？因为花莲的整个养殖的条件非常的好，好山好水，然后孕育出这个非常油脂非常丰富的樱桃鸭。那我们挑选的话，每次都要重达2.7公斤。我们的腌料分干跟湿两种，那干的部分的话，它是用椒盐，然后再拌入一些中药材，月桂叶啊、八角啊，增添它的香气。然后饲料的部分呢，里面有甜面酱、柱侯酱，然后里面还会再拌入一些葱姜，还有一些红葱头，来增添它整个香味的丰富性。腌制的时间需要一天。那为什么要缝鸭？因为缝鸭，我们会把一些新香料啊塞到肚子里面，让鸭子整个的味道会更加的丰富。再来就是吹气。主理人说，灌气的作用主要是让皮肉分离，烤鸭的皮才会特别酥脆，外形也比较圆润饱满。灌气完，接着就需要进行烫皮及淋醋水。而鸭皮能够烤得又香又脆，令人垂涎欲滴，这特调的醋水功不可没。我们里面醋水是放了白醋跟红醋，还有柠檬。那如果还有麦芽糖，那如果你只放白醋的话，它的味道会太过于强烈，那我们就会放一些天然的食材，让它自然的发酵。要成就一只人人称赞的烤鸭，过程果然繁复。风干后进烤炉，还要不断调整鸭身跟锅炉温度，让烤鸭受热处更全面，肉汁也才能被锁住。不过可别以为出炉就大功告成，烤鸭之路还有最后一里路，淋油。那淋油的技巧，第一个它油温一定要高，然后呢，它主要是让它的皮更加的酥脆，更加的紧实。那它受热之后呢，它整个皮啊会蓬起来，形体会非常的圆润。然后均匀的让它上色。完美烤鸭准备上桌，还有专业师傅桌边片鸭，服务真是超级到位。接下来就是为大家做片鸭，片鸭的皮的话，我们前面的皮会比较厚，吃起来会比较像苏打饼干这样，然后背面的皮的话会比较薄，吃起来会比较像威化饼干这样，会比较不一样的口感。基本上我们都会尽量让它皮带肉的部分，因为这样吃起来的口感还有它会有比较多有层次感。一定要先吃的话，基本上都是我们皮带肉最上面这部分，因为皮带它才不容易软化掉。对，尤其是它腿的部分是最客人最爱吃的。我觉得还蛮特别的是味道，就是皮非常的脆，然后很特别的是它的烤盘下面那个鸭片切上来，它是一直下面有烤火的，所以它是让你一直是热的吃。就是我跟我妈废话很多，然后我们一直讲话，可是一直吃它都是热的。它的皮的厚度跟它的烤鸭切的厚度配起来是很刚好的。它的皮很脆，然后肉质就鲜嫩多汁，这样可以好几次，对不对？对，可以好几次。最喜欢吃的是寿司，为什么？哎，蛮特别的。因为外面好像比较少，对。那它那个皮吃起来是不是很脆？这里的烤鸭每个部位都有不同的料理方式，不同的组合最多可以做到一鸭四吃。如果想要吃片鸭握寿司，片法就会不同，会把最美味的部位保留来做寿司。现在片是第一次它的鸭寿司的部分，而我们今天取的是六片的部分。这边要取它胸肉，是因为它胸口的皮比较厚，吃起来会比较有口感。我们宽度会尽量跟会包覆那个寿司，
会把那个寿司包覆起来，对，所以我们的油会尽量留在这上面，然后把它取掉，因为怕客人吃的会太腻。压寿司的皮一定要挑选胸肉部分的皮，因为它胸肉部分的皮的油脂比较多，那它油脂跟米饭结合之后，会完全米饭会吸取鸭油，吃起来会非常的顺口。而片鸭丸的鸭身会依照客人的喜好变化出不同美味鸭料理，任君选择。鸭胸肉再加一些辅料下去大火快炒，搭配的生菜一起食用。那鸭胸的话，它是切成，我们会把它切成粒，再加一些蔬菜啊、西芹啊、豆薯、香菇下去拌炒，然后它会搭配着生菜一起吃。口感非常的清爽，鸭胸好吃，它就是所有的配套都非常的，应该是说刚，我只能说刚刚好，哎，就是，你只是吃了，你会觉得你想要再来。然后再来就是鸭骨头，它是用香港风味的避风塘料理，香酥的口感很受消费者喜爱，会先用鸭架骨先把它炸酥之后，再拌炒有蒜头酥。豆酥，因为在日本北京好像非常的贵，然后我妈就说有一家叫鸭点赞非常好吃，一定要带我来，然后我们今天就来。可是我一开始经过的时候，我有一点吓到，是因为想说这是法式餐厅吧，因为外面看起来不像是北京烤鸭嘛，一般是会有一堆烤鸭吊在外面，但它不是，我想说这个，但进来就觉得哎，又有中式的感觉。这样一开始就是我们不走传统中式餐厅的路线，就是以比较轻松或者很年轻化的角度去发想，以南洋风或者是港澳风情，然后有带一点复古，然后明亮的色系这样的元素下去做思考。72年次的餐厅主理人钟汉斌，国中毕业之后就开始了他的厨艺之路。一路从学徒做起，经过不少粤菜餐厅的磨练，后来更在老板的赏识之下走出厨房，学习更全面的服务跟经营之道。只是他在过程当中渐渐感受到料理初心与成本考量的强烈矛盾，进而开启他想要创业开餐厅的念头。他决定跟志同道合的港点主厨一同创立了这家烤鸭港点专卖店，力求把客人的美食体验放在营运成本的前面，呈现心中最好的美味给客人。而这道餐厅招牌海鲜黄焖捞饭，就是钟主厨当年特地飞到新加坡寻找谭府菜传人私下教授的独门佳肴。它源自于谭延闿，那谭延闿是谁？就是中华民国第一任的行政院长，他是民国初年的公认第一位的美食家，他对吃非常的讲究。黄焖海鲜捞饭，它的精髓在于这个黄焖汤，它的特色就是用料奢华，不惜成本。里面的话有鸡肉，还有鸡脚、陈皮。我们先要把这个料至少要熬4个小时之后，让它的汤呈浓白状，然后鸡的骨头啊，还有脚骨头要完全的化掉。那熬完4个小时之后呢，我们就要放入鸡油。那鸡油呢，我们加了姜，将它煸炒过，然后再来就是红萝卜泥。那这个步骤完呢，我们会再继续熬它至少2个小时，让它的胡萝卜，它现在颜色会有点呈现粉红色，但慢慢的熬呢，它的颜色会慢慢的转换，变成金黄色的。那熬汤对厨师来讲是一门课题啊，就是说汤熬得好不好，就说明你菜做得好不好。那现在我们熬汤的最后一个步骤的重点，就是要急速的把它冷却。那冷却的作用是要让它的鲜味完全锁住，不会蒸发掉。那现在我们看到它已经有点凝固了，那它整个鸡肉的香味啊，还有胡萝卜的鲜甜的甜啊，都锁在里面了。冰镇好的黄焖汤，在客人点餐时才下锅制作成黄焖汤酱汁，费工程度可见一斑。黄焖汤的那个胶质比较重，所以在火候上要注意，避免它焦掉。
稍微勾芡，加点绍兴。这道海鲜黄焖捞饭，除了最重要的基底黄焖汤之外，还会现炒锅气十足的炒饭做搭配，并用特制的模具做定型，再将烩烧好的黄焖酱与丰富海鲜配料放在炒饭上，一道独特风味的创意佳肴就能上桌喽。就是有黄焖汤的清甜，还有海鲜的鲜，然后炒饭的锅香。结合在一起，那个在嘴巴的口感非常的鲜明，很受消费者喜爱。蛮特别的，因为它是炒饭，但是又可以像烩饭这样的吃法，吃起来蛮清爽的，不会很腻的感觉。除了一般比较少见的粤式料理，这里也有别出心裁的港式点心，像这道杨梨咸水饺，就是港点主厨在香港考察后变化出来的创意港点。这馅料呢是以猪肉、香菇跟虾米下去拌炒的，那它的味道其实非常的传统。现在看到这个那个米团呢、啊，我们是以新鲜的糯米下去揉成团。哦，糯米。对，糯米。那你现在看到它是绿色的，是它拌入了菠菜汁，因为我们要做成杨梨的造型，所以我们在外形上会稍微做一下变化，每一颗都是手工去制造、去制作的。那现在我们先把面皮压扁之后，把炒好的馅料包进去，做一个缩口的动作，然后捏成圆之后，慢慢的把它拉长，变成一个杨梨的造型。经过梳妆后再加以整形，一颗颗小巧似真的杨梨咸水饺就能美味见客喽。这一道我今天是第一次吃，然后我觉得它口感吃起来蛮香的，它里面有放香菜，我自己蛮爱香菜。然后表皮它是酥脆，里面肉是嫩的，然后带香菇的味道，吃起来好吃。我吃了就觉得很荣耀，因为我觉得高雄市有这么有水准的东西，就心里就很开心，而且 CP 值算高。这间精致烤鸭港点专卖店，以踏实不偷吃步、不偷工减料的职人精神制作料理，当然能够深深虏获高雄在地人的心。下回走访高雄，记得提早定位，不要错过喽。